当你不放得开啊。哇，况且你老公好好哦。韩妈，我们可以你找快递。哦，好，谢谢。哇，哪个上门？我。若无宽恕，生命将被无止境的仇恨和报复所控制。你的老公，不是，我让他们啥玩意儿出来？他们家供了葱吗？还有，宝贝，我拿着大声功在楼下，不原谅我就出绝招了。别原谅，看他还能出什么绝招？就是，拉上来，上楼。哇，哎，还有这个呢，还有这个呢。哎，梦姐去啊，梦姐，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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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们凑什么热闹啊？哎，哇，好热闹啊！老婆，我真错了。你错哪儿了？我错在不应该把老婆自己扔下。你错在你根本就不相信我。我是那种无理取闹的人吗？你可以跟我说，有些事儿是别人的私事儿，不方便讲，也可以去征求于浩的同意。可是你呢？你把我扔下，让我白担心。和我解释，让你压力很大吗？老婆大人说的都对，都是我的错，我改，我保证改。改？啊。那你跟我说说，于浩到底怎么回事？老婆大人，我不擅长说话，所以把想说的都写在纸上。我真的错了，以后老婆最大，于浩闪边。最重要的是，我真的爱你。真的不是不信任你，如果你真的想知道，我就去问于浩能不能说。你今天吃过大蒜吗？啊？没有，你不开心我哪有功夫吃东西啊？你别说蒜、肥肠，我什么都没吃。来吧。梦姐，你看可兰姐朋友圈，怎么回事啊？怎么了？发这个呀，表白也不该这么弄啊！我先回趟公司。是啊，哎呀，你看朋友圈了吗？哎，你们看了吗？苏可兰这朋友圈是在宣誓主权呀！千万别乱说话，以后成了总裁夫人就不好了。那个说不定你没见于总表态呀，哎，你知道吗？于总啊，他最喜欢吃这冰箱里面的卤味和泡菜，也都是苏可兰他亲手做的。真的吗？他这么有心机？可不是吗？真看不出来啊。于总，上班没事做是吧？没事的回家。公司不养闲人。对不起，于总。
女人在哪儿？侵犯了隐私，所以请注意，不要扩散发布。谢谢。外妈，怎么样？他家有人吗？哎呀，我跑到楼下敲了很久门，都没人开。怎么了？哦，没事儿，啊，我知道了，啊，你先回家吧。好。难道是因为生日的事儿？说自己发朋友圈？不可能啊！阿梦，四虎老娘到底在哪？你还问我？我还想问问你到底什么意思啊？你要是不喜欢他，你就不要给他错觉，不要招惹他。他要真出了什么事儿，你负得起责任吗？你，